要随趋势变动而调整持股认同，不要死脑筋，趋势走空了，还沉醉在原本的利多中。在股票市场中，成功的操作关键在于灵活调整持股观点，紧随市场趋势变动，绝不能固守原本的利多观念。一旦趋势转为空头，必须果断调整策略，切勿沉醉于过去的利多情境。如果错失了转空的时机，坚持原有立场，很可能陷入套牢的境地。因此，随时调整操作策略的能力，是确保长期获利的不二法则。这并非一劳永逸的事情，而是需要不断的保持警觉，学会从市场的蛛丝马迹中感知未来的变化。只有不断的磨练自己的观察力和决策力，投资者才能在风起云涌的市场中稳健前行，捕捉到更多的投资机会，实现长期稳健增值。因此，持续学习，适应市场，是投资者在股票市场中取得成功的必经之路。张宇明分析师在 YouTube 频道里面搜寻的关键字，然后完成订阅，按小铃铛就可以持续来观看追踪张宇明的 YouTube 频道。